微臣从北方匈奴人那里缴获了一匹名贵的马，臣请献给陛下。赵丞相，这分明是一匹鹿嘛。我赵高认为是马。这不明明是鹿呀，这是鹿啊。丞相刚才说的谁说是马？哎呀，这是刚才丞相我当时说是马。对，就是马。大家好，欢迎收看经典传奇。刚才这段电视剧呢，估计啊很多观众呢已经看出来了。哎，他演的呢是成语指鹿为马的故事。那指鹿为马这个典故呢，他说的是秦朝末年，权臣赵高啊，他想要篡权，他又怕朝中的大臣反对，于是呢，哎，他就想了一个办法呀，来试探众人。赵高呢，他把一头鹿进献给秦二世皇帝，愣说啊，这是一匹好马。秦二世说，这不是一头鹿吗？结果呢，赵高呢，他又问各位大臣。好马，这些个大臣呢，居然全都按这赵高的意思呢，把鹿说成了是马。这件事呢，在《史记》等很多正史里呢都有记载。不过呢，胡适呢，他曾经说过，说历史他是个任人打扮的小姑娘，史书上的白纸黑字呢，他也保不齐啊，他是后人变的。别的事情咱不敢说，不过呢，指鹿为马这事儿，应该不会有假。那您要问这侯宇凭啥敢这么肯定，看完今天的节目就知道。陕西省西安市的西北方向呢，有一片名叫神和园的高地，据传说呀，西周的周成王在这里呢发现过很多长有双穗的这个麦禾，认为啊这是天神降下的祥瑞，于是呢就给这地方呢取了这样一个名字。2004年8月，有个农民呢在这个神和园上耪地，他就挖出了一些古代砖石的残片，哎，赶紧呢就报告给了省里的文物部门。而考古队到这儿一发掘呀，嗨，还真挖出了一座古墓，而且这还不是一座普通的墓。怎么不普通呢？原来通过初步探查，人们发现呢这座墓呢它竟然有4条墓道，而按照中国古代的这个丧葬等级制度，那有4条墓道，他这个墓主人他即使不是帝王，也绝非一般的将相。考古界有习惯，认为就是有4个墓道，大概就是周天子啊，或者是商王，就是王这个级别的。这个然后2个墓道的，或者1个墓道的，这个大概就是诸侯这个级别的。发现了帝王级的大墓，那按理说呢，那是一件让人兴奋的事情。可是呢，有一个情况呢，又让专家们觉得很难理解。照以往的经验呢，但凡的帝王的陵墓，它上头呢，它必然会有一座小山似的这个高大的封土堆儿。可这神和园这座墓呢，顶上一马平川，你看不到半点封土堆儿，甚至连棵树它都没有，很不合规矩。这个中国的陵墓制度，到了战国中期以后，是又封又竖。所谓封呢，就是有一个大土包，有个大土包。所谓树呢，就是给它要树立一定标志，比如种一样的树木呀、啊，或者栽一个什么样这个文字性的东西。一座大墓，规模惊人，这墓主人呢却不封不竖，把这荣华富贵呢深埋地下，这可是很少见的情况。当然了，也许这古墓呢原来它有封土堆，后来呢被毁掉了，那也说不定。所以呢，当务之急是先确定这座大墓的年代。那因为这个墓的规模太大，发掘工作得花很长的时间，所以呢考古队呢一边发掘，一边在周边呢寻找其他的线索。结果在神和园大墓的附近，他们发现了一座名叫平等寺的寺庙。庙呢很破很小，也不知它建于哪朝哪代。那据这庙里的尼姑说呀，说这平等寺那可是有年头了，寺里头供的那不是佛祖，而是周朝周文王的灵位。平等寺这地方呢，是当年周文王观天问卜的这灵台所在。周文王
啊，看过《封神榜》的观众呢，应该知道周文王那是周朝的开国之君，一代贤王。而且考古人员再一查相关的史料，嘿，感情这周文王的陵墓还真就在神和园一带。历史记载，周王陵就是周文王、周武王，还有包括周公，据文献的记载都是葬于壁。根据司马迁《史记·周本纪》里的记载啊，西周最早的几位君王死后呢，都葬在一个叫壁的地方。而壁这个地方呢，那按照史料以及之前的考古发现，它就位于今天的西安西北部啊，也就是申河源一带。那弄清了这一点呢，大家呢那就更兴奋了。你要知道，迄今为止啊，中国考古史上还没有发现过西周帝王的陵墓。那申河源大墓，那如果真的是周文王或者是别的哪位西周君王的陵墓，那绝对是这一年中国考古界的第一大发现呢。只是考古队的推测会变成现实吗？申河源上惊现大墓，规模空前，却又不封不竖，天子规格的墓葬还会出现哪些难解的谜团？清殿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通过实地调查和对照相关史料，那么考古队呢初步推测申河源大墓啊，它有可能它是周文王的这个陵墓。当然推测呢它归推测，是不是最后呢只能靠墓里面出土的东西来说话。发掘工作呢一直进行了几个月，大墓考古才有了第一个发现。什么呢？在大墓的西南边啊，人们挖出了一个陪葬坑，在坑里呢有很多马的骨头，那一些彩色的漆皮，还有不少散落的小珠子。一看这些东西啊，考古队的专家他就清楚啊，他说这是一座车马坑。这个坑我们发掘了以后，就想了解一下他这些坑里面到底埋的什么，所以这个我们就对他进行了清理。经过了一段工作以后，发现这是一个车马坑。车马坑宽4米，深4米，长30多米。常看咱们节目的观众应该知道，古代贵族墓呢，它会有专门的陪葬坑，那诸侯以上的呢，才会有车马坑。而通过车马坑里马跟车的这个数量与等级，基本上就可以确定墓主人的地位。那申河源大墓的车马坑里，它有几匹马呢？等把所有的马骨清理出来再一拼，大家那是倒吸了一口凉气啊。怎么呢？坑里竟然有6副完整的马骨，这也就意味着墓主人生前坐的马车那是6匹马拉的。而按所谓天子驾六的标准，那墓主人的身份他应该是天子一级的人物。过去文献上记载就是有天子驾六的这么一个说法，就是天子的出行的时候是驾的车是6匹，所以这个这个坑的发现就是让我们看出这个和这个墓葬的那个形制一样，它的墓葬四条墓道，这个墓葬的形制一样，它是也是规格相当高，就是天子这个级别的这么个人物的墓葬，他陪葬坑也显示了这么一个他的身份非常高。完了，上面车上也有彩绘，我们发现了一些马具也都非常好，规格相当高，有些是鎏金的，有些是搓金银的这些东西，有些就是纯粹是银饰的东西，所以这个也不是一般人所享用的这么一个规格的这个陪葬坑。这个坑里面显示的它就是和文献记载这个天子驾六是相符合的。除了这6副马骨，考古队员呢后来在这个车马坑里面还发现了一些个头不大的玉环，它们不像是古人戴在身上的玉佩，那会是干什么的呢？哎，查了各种资料之后啊，考古人员总算是弄明白了它们的用处。按照汉书的记载，就是天子那个玉禄，天子这驾车里有金禄、玉禄，
这是他车的不同类型的叫法。这《千字玉录》，他《千字玉录》有第一个特征，他描写的《千字玉录》以玉为饰，就是车上是挂有拿玉作为装饰，但是我们对车上挂玉挂的什么玉，实际上文献上只有这么一条记载，根本没办法知道。这一个陪葬坑的发掘，给我们提供了这么一个非常重要的线索，就是这个车上挂的起码是很多地方都可能在上面挂一些日子的玉环或者玉圆，这些玉器在车上周围可能在悬挂或者镶在上面。六匹马拉车，车上呢还有大量玉做的装饰品，那马车那是天子的座驾，那无疑了。这时候呢，专家们认定之前的推测没错，这神和元大墓应该是周王的陵墓，这让考古队上下呢更加兴奋不已啊！大家呢加快了发掘的进度，都想看看这从未被发现的周王墓里都有些啥。可就在发掘工作接近墓室的时候，有个东西的出现却让大家的这种兴奋劲儿一下子泄了下来。怎么呢？原来在离墓室不远的地方呢，考古人员呢他发现了不少盗洞的痕迹，有的盗洞里呢甚至还有盗墓贼留下的油灯和工具。哎呦，看着这么多的盗洞啊，大家心里都在想啊，完喽，辛苦了这么久啊，搞不好要白忙活一场了。当然在这墓室没有打开之前，你再怎么失望，这活呀你还得接着干。终于在离发掘工作面足有15米的深处，考古队呢找到了大墓的墓室。虽然早有心理准备啊，可到了真正打开墓室的时候，考古队员们还是瞠目结舌。原本呢大家认为啊，这大墓就算多次被盗，顶多也就是这个值钱的珍宝它被席卷一空，而这盗墓贼他看不上的棺椁、尸骨、墓志铭什么的，你多少总能够留下一些。那这些东西呢对考古研究来说比这金银财宝它还更有价值。让人没想到的是啊，进入墓室之后呢，大家发现这里头呢曾经着过一场大火，所有的东西呢都被付之一炬啊。你别说棺椁和尸骨了，就连这墓室底部的泥土都被烧得跟这水泥一样硬，那唯一能看到的就是两颗还没有被烧化的铁钉。在这个墓室里面进行了火进行焚烧，这个焚烧的非常惨烈，这个针棍红烧土最厚的地方达到2米厚，就是一般的这1米左右这么厚度，就是墓室的周边，就是把国师周边那个木头烧了以后，它那个周边都烧成火站一样，包括连墓室的墓底锅底蒸过都烧成粘一样。花了1年多的时间呢，无数的人力财力，最后找到的竟然是这样一间墓室。哎呦，这实在是太打击人了。当然你说一点收获没有那也不准确，这墓室里面它虽然几乎空无一物，但有好几处迹象证明这的确是一座天子墓。第一，墓室的四壁之上有一些排列整齐的长方形的格子和纹路，那这是什么呢？哎，通过跟其他帝王墓对比，专家最后确定他们是皇长题凑的印记。皇长题凑是什么意思呢？黄是以木头的颜色，以古人讲什么东西，比如说乌、赤，它往往表示不同的颜色，黄是代表木头的颜色，长就是木头的心，题就是木头的端头。我们现在说题目，文献的题目实际上就是端头，凑这就是说一列一列的把它凑在一起，把它绑在一起。据史书记载，皇长题凑它出现于西周，它是天子才能使用的最高葬仪。第二，在墓室南墙下呢，考古队员他发现了一堆石头片，石头呢被摆成了火塘的形状，看来啊是当年有人在这里烤过火或者是烤过食物。而有人拿起那些石头片仔细一看，乖乖，这哪是什么石头片啊，它们分明是一种叫做石磬的古代乐器。很明显这些石磬肯定是大墓里面原来的陪葬品，
让不识货的盗墓贼当石头呢给砸了，把石磬堆起来，就是中间还是架的火，就把石磬整个烧一部分就半拉子了，或者一部分就烧成石灰，这一部分石磬给留下来了，就是他们在里面是长时间活，就是在这个有意识把它烧得非常彻底，非常惨烈，这个就是非把这个破坏完，尸骨无存。石磬它是乐器，但却不是一般的乐器。在先秦时期，石磬和鼎、编钟一样，那都是王权的象征。所有的迹象都表明啊，神和元大墓它确系天子墓无疑。只是呢，它的主人是哪位天子呢？没别的办法，考古队呢只能在空荡荡的墓室里面掘地三尺，希望能够找到哪怕是一点点的线索。哎，功夫不负有心人，在堆积如山的泥土里，他们终于清理出了两件很小的遗留物，一个方形的漆器铜托，一个错金的衔环铺首。那这两样东西的这个工艺和纹饰，那都是典型的秦汉风格，这让专家们对神和元大墓的年代有了新的看法。那就不过的告诉认为这个可能是晚一些，就是可能是秦汉的东西。对了，就在专家们对墓室进行仔细发掘的同时，神和元大墓外围的发掘工作呢也进行的差不多了。整座大墓的轮廓那是相当气派，它南北长550米，东西宽310米，除了800多平米的主墓室，另外呢还有12座陪葬坑。大墓的这种结构呢，考古专家看了都觉得眼熟。陵园钻出来以后，陵园的形制就是南北长，这个南北形的长方形，这样的就显得它那个特征就和秦始皇陵非常相似。秦始皇陵就是南北长，但是墓室的本身又是东西为主，东墓道是为主墓道，这个情况恰好就和这个陵园的形制一样，所以我们就开始认为这可能是秦的一个陵园。新的判断出来之后，那整个考古队又忙碌开了。啊，如果他是秦朝的天子墓，那里面葬的又会是谁呢？神和元大墓竟是天子皇陵，它的主人究竟是谁？一个不起眼的陶罐将告诉我们怎样的一段往事？经典传奇。根据神和元大墓的外形特点以及两件出土器物的形制，考古队呢改变了之前的看法，转而认为它应该是一座秦代的皇陵。哎，这下呢墓主人的范围那可就小多了。西周历时呢将近300年，一共有10几位天子，而秦朝呢，那大家知道那是一个二世而亡的短命王朝，总共呢才俩皇帝。第一代那是大名鼎鼎的秦始皇嬴政，第二代那是秦二世胡亥。啊，这个秦始皇的陵墓呢，那早就已经被找到了。那如果大墓真的是秦代皇陵的话，那他就只能是秦二世胡亥的墓了。当然啊，这也只是一种猜测，那想要下最后的结论，那还得有过硬的证据才行。可惜啊，大火烧过的墓室已经成了一片白地，那还能找出什么来当做证据呢？哎，还真有，人们把墓室底下的泥土筛了几遍之后，终于又找到了一件被盗贼遗漏的陪葬品。什么呢？就是这玩意儿，一个不起眼的小陶罐。这罐子呢，它不是什么宝贝，可这罐子上刻的几个字儿，却让专家们眼前一亮。几个什么字儿呢？金怡春苑四个字儿。原来啊，在《史记·始皇本纪》当中呢，讲到胡亥的时候，有这么一句话：“以前首葬二世，渡南怡春苑中。”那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前首那就是老百姓的意思，二世那就是指秦二世胡亥。整句话就是说呀，胡亥死后，他被当成普通百姓那样葬在了一个叫做怡春苑的地方。那再一查这怡春苑，哎，恰好还就在今天的神和园。神和园在秦汉两朝啊，那是皇家园林上林苑的一部分，而这渡南怡春苑呢，它刚好就在大墓所在的家里头。
因为杜这个地方呢就是现在的杜城村啊，这是秦代和汉代的这个设的杜县的所在地。那么这个我们现在看的这个神和园的这个贾里村的这个大墓呢，恰好在这个杜城村的南边的七八里这个地方，而不是在杜东。也就是说呀，神和园大墓的位置呢，跟史记中记载的秦二世陵墓的位置它基本相符。那问题又来了，说这史记里面说胡亥他是被当成老百姓葬在宜春院的，这皇帝他就是皇帝，他怎么会当成老百姓下葬呢？哎，下面呢我就把这大墓的事儿呢先搁一搁，来给您讲讲这胡亥的事儿。胡亥那是秦始皇的第十八个孩子，本来啊继承皇位他是没他什么事儿的，当年的秦始皇早就选好了接班人啊，就是他大哥公子苏苏。但这家伙命好啊，从小呢他就跟着大宦官啊中车虎令赵高读书，俩人关系呢很铁。而这赵高呢，那是历史上出了名的厉害角色。在赵高的一手策划下，胡亥呢利用秦始皇外出巡视中途病死的机会，假传圣旨逼死了公子扶苏，又杀了自己的二十多个兄弟姐妹，最终呢他当上了秦朝的二世。我大哥，可他哪里知道这赵高呢比胡亥更狠。人家之所以力捧胡亥当皇帝，就是看中了他是个纯粹的纨绔子弟，这脑子呢还缺根筋啊，是个当傀儡的好材料。有这样的废物皇帝，那赵高自然是能够一手遮天，把整个朝廷控制在自己的手里。哎，也才有了节目一开始咱们看到的指鹿为马。想象真不错呀，这皇帝整天的吃喝玩乐，赵高一心的胡作非为，那老百姓那可就遭了殃了。很快啊，陈胜吴广带头是揭竿而起，刘邦项羽呢紧跟而上，各路起义大军那都快打到这都城咸阳了。这胡亥呢还被这赵高蒙在鼓里，以为天下太平呢。赵高给二世上奏书的时候，就是关东啊山东是一片安静，没有什么大的战乱。可这纸里总归他包不住火呀，事情露馅的那一天，胡亥他再糊涂，那也忍不住怒了。而这一怒呢又激起了赵高的杀心。等到二世从其他人嘴里听见这时候，就谴责这个赵高，说你怎么能欺骗我，这么大的事你欺骗我。这赵高一下就害怕了，他为什么害怕？你欺君之罪那是灭族啊，不是灭你一族，是灭你三族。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就是二世的这个三年八月，他就动员，就是命令他的女婿咸阳令严乐，就趁着二世到望夷宫，就泾河旁边有一个望夷宫，到那儿去避暑的时候，他带了2000兵力就把这个望夷宫包围了。包围以后呢，他就逼着这个严乐，就逼着秦二世要自杀。秦二世就向他哀求，能不能给我一个郡王做，说不行。那么能给我封一个这个一块地方让我做，说也不行。如果能不能让我做一个老百姓，说也不行。说丞相都没答应这些事情，就说赵高没答应这事情。那么二世自由自杀了。逼胡亥自杀之后啊，赵高呢又立了一个叫做子婴的人为秦王，然后呢就像史记里面说的那样，以前手葬二世渡南宜春院中。所以呢这胡亥的墓才没有像别的皇陵那样上头有巨大的封土墩儿。前手就是黑头发的，就是黑头，他没有什么包的彩色的这个布子呀，没有什么，就是脸上黑黑的，头发也就是那么样，他这就是前手的。前手自然就是奴隶，或者就说是这个刚获得解放的这么样一个最低层的这个老百姓，所以是以千手之力葬他。老百姓呢就是埋下去，就平平的就是那个，我们在凤翔发现了那么多老百姓的墓，那还不是老百姓，那就是族人墓那是十几里路没有一个坟头。看到这儿呢，有人又要发问了，
说既然胡亥他是照老百姓的标准下葬的，那神和园大墓巨大的规模，天子标准的车马坑，那又该怎么解释呢？哎，对这个问题呢，专家说了，说那些东西啊，那都是现成的，是胡亥活着的时候就已经整好的。秦二世已经登基三年了，就按照古代的惯例呢，是登基第一年他就要迎葬墓，他就要给他这个迎陵，那么这时候迎陵叫寿陵，期盼他这个更长寿一些。那么这个时候他做这个土木工程是首件工程，所以他挖出来这个情况，那是完全可三年挖上这么一个墓，不是个什么了不起的工程，而且他这墓也并不是十分大嘛，只有160米那么长。它也不是太大的墓。这就是说呀，宜春院的这座大墓呢，胡亥在位的时候就建的已经差不离了，当然会有四条墓道，有天子级别的这个车马坑和黄肠题凑。那他自杀之后呢，这赵高呢他也懒得另外再去找地方啊，直接就把他的尸体往这现成的墓里面一埋啊，他就了事了。所以呢，考古队发掘神和园大墓时才会出现种种一度让人百思不得其解的奇怪现象，而《史记》里边记载的另一件事儿，也验证了这个观点。汉代人有这样一个记载的：当时司马相如陪着汉武帝到南山去打猎，打完猎以后呢，就陪着他由周子一直走到这个现在的这个贾存元这一带，然后呢，司马相如就给汉武帝送了一个哀二世赋，就写了一首这个赋，诗词各赋，他写了一首赋叫哀这个秦二世，然后就在这个赋里边探讨了秦国灭亡和二世这个亡国的这么一个悲哀的一个史实，用这个史实来劝告这个汉武帝应该这个警惕，就是不要用人用得不得当，应该警惕，是这么样一个意思。那么他到了这个地方，到了这个神和园，就所谓当时叫做宜春院，到宜春院这个地方，他写了一个哀二世的赋，并且说二世的墓就在这附近埋着。那这是汉代人也是这样看，汉代人把神和园的这么一个贾里村的大墓也看成是二世的墓。专家们还认为啊，盗走胡亥墓里的陪葬品，还一把火把这墓室烧成白地的，他也不是一般的盗墓贼，而是一个名气更大的人物。这不是说是为了盗墓而光拿去经营财宝，实际上是对于这个是破坏报复性最大的可能性，就是我们认为可能就是项羽进关以后，因为对于秦宫室进行烧掉，焚烧，对于这些他知道的陵墓，据说文献记载就倒有倒秦始皇陵的这倒秦始皇陵的这个记载，虽然没有说焚烧，但是他有倒秦始皇陵的记载，另外焚烧咸阳的宫室，这是他到了咸阳的西安附近呢，我秦有关的陵墓去进行破坏。众所周知，项羽跟秦朝之间有着灭族之仇、亡国之恨，所以呢，他率领大军进入秦都咸阳之后，杀了一大批秦国宗室后裔，他还不解恨，又火烧阿房宫，强挖秦皇陵。那胡亥的墓呢？那估计也是在项羽的这次报复行动当中遭了殃，被军队明火执仗的毁了个干净，连块骨头渣子你都没剩下。哎，神和园大墓的故事呢，到这儿它就说完了。虽然呢，它几乎是一座空墓，却依然印证了一段并非人人皆知的历史。尽管当中的很多细节呢，还有待进一步考证，但从中宏宇还是感受到了考古的魅力所在。您觉得呢？